歡迎大家回到愛生的頻道。在切入今天的話題以前，我們需要先調整一下觀察這個世界的焦距。請大家暫時把那些嘈雜的納斯達克指數、紅藍色的選票地圖，還有社交媒體上關於普世價值的無休止的爭吵，全部先扔進垃圾桶。讓我們把視角強行拉升，抬高到足以俯瞰整個行星的地表，足以俯瞰碳基文明演化歷史的高度。現在假設您是一位來自於更高級文明的觀察者，在您這個文明評估的體系裡面，沒有左派右派，沒有民主和專制。當您審視一顆星球上的文明是否具備了跨越大過濾器的資格的時候，您只看一把標尺，就是能量控制級與熱力學的效率。這把標尺就是著名的卡爾達肖夫指數。因為在物理學的視角裡面，宇宙的本質是殘酷的。熱力學第二定律熵增是懸在所有文明頭頂的達摩克利斯之劍。萬物終將會走向無序和混亂，而生命，尤其是智慧文明，它存在的唯一合法性就是它是一個利熵系統。意思就是在一個本該走向混亂的系統內部，通過掠奪外部的能量來強行構建有序。所以用這樣一把尺子來量一量，人類現在所處的文明等級大概處於 0.73 級。哪怕我們有了互聯網跟 AI， 但在物理學的本質上，人類依然是一群靠挖掘、燃燒遠古生物的屍體，也就是石油啊、煤炭啊，來燒開水的原始部落。所謂的現代工業文明，不過是將燒開水的效率從篝火時代的 1% 提升到了燃氣輪機時代的 60% 而已。而現在這個原始部落正在嘗試完成一次驚險的文明躍遷，從利用化石能源向利用恆星級別的能量，包括太陽能跟可控核聚變進行一次驚險的跳躍，成功者可以進入 Type 1文明。作為一個中立的觀察者，您的目光自然而然的會投向地球這個星球上僅有的兩個超級大國，中國跟美国。表面上來看，從地球人的視角，你會發現這兩個巨人他們天天在打貿易戰、金融戰，為了冰雪覆蓋的島嶼，為了短視頻算法到底是在控制誰的大腦，這些事情吵得不可開交。但是在外星人的高維視角下，所有這些都是低維度的噪音。外星的觀察者他只關心一個核心指標，是誰他的系統冗餘度能夠扛過下一輪能源革命的衝擊，誰在為下一次工業革命預留了足夠多的物理接口。就在前不久，馬斯克他在一次訪談當中說過一句話，我擔心的不是長遠的未來，我只擔心接下來的2000天。馬斯克的這個判斷說實話比我要激進得多，他承認留給舊世界的時間只剩下這2000多天。他說大家都還在擔心芯片短缺，但沒有人意識到明年我們將會面臨变壓器的短缺，而後年我們將會面臨電力的短缺。馬斯克他甚至用了一個極其罕見的詞來形容中國的能源基建，不可思議。他承認在能源生產跟傳輸的物理層面上，中國正在把美國甩得連尾燈都看不見。所以當這個星球上最懂工程、最有執行力跟創造力的這個男人，他開始對於美國的物理底座感到恐慌的時候，艾森在這個時候意識到，這個視頻醞釀了很久的這個視頻不能夠再拖延了，我們今天必須要把這個事情說清楚。我們要剝離所有的財經跟政治的表象，撕開意識形態的濾鏡，用純粹的物理學的視角來審判，來重新審視這樣一場中美競賽。
在這個審判開始以前，我們要先看一組數據。美國現在的 GDP 大概是30萬億美金，中國大概是20萬億美金。表面上來看，美國的優勢巨大，足以碾壓中國。但是如果我們把手術刀稍微切得深入一點，在美國這個數字龐大的 GDP 裡面，在這個血管裡面流淌的到底是什麼呢？是天價的律師諮詢費，是複雜的醫療訴訟的賠償，是讓人眼花繚亂的金融衍生品的交易，是知識產權的租金。如果我們放在物理學的顯微鏡，在物理學的視角底下，所有這些都可以被定義為系統摩擦熱。它們不單是沒有增加社會的物理有序度，反而增加了系統運行的成本。這樣一種 GDP 佔比越高，說明維持社會運轉的這個熵增就越嚴重。相反，發電量這個千瓦時的單位，這個才是物理世界的硬通貨。千瓦時不會撒謊。2024年，我們看到中國的全社會總發電量逼近了10萬億千瓦時，這是一個什麼樣的概念？這個是美國同期發電量的 2.3 倍。如果您對於這個數據沒有什麼概念的話，我們來看一看增量。僅僅在2024年這一年，中國新增的發電量就相當於整個法國或者是整個德國全年的總用電量。這也就意味着，當我們還在討論中國的經濟是否已經見頂，人民幣是否被低估的時候，在物理世界這個層面裡面，中國每一年都在憑空制造出一個歐洲工業強國的能量的體量。我想請大家記住這樣一句貫穿本視頻全篇的核心邏輯。GDP 是可以注水的，律師費可以算進 GDP， 甚至為了美化這個數據，毒品交易跟虛擬的房租都可以算進 GDP。但是發電量的千瓦時沒有辦法偽造，每一度電的消耗，它都必須對應着一次真實的物理的過程，一次機器的轟鳴，一次 AI 矩陣的運算，一噸鋁水的電解，或者是物質在空間當中的一次位移。我們正在見證的不是經濟數據的漲跌，而是人類文明歷史上前所未有的一次工業暴病。基於這個物理的邏輯，本期視頻它絕對不是一場關於意識形態的辯論。我們不討論民主與專制誰更優越，或者誰更道德。這是一場關於誰能夠活過下一輪技術爆炸，誰能夠擁有足夠的物理資源來驅動文明演化的生存權的審判。首先，讓我們把手術刀對準美國，這是一個極其矛盾的結合體。頭頂是光鮮亮麗的金融與 AI 的皇冠，但是腳底下卻是早已經壞死的工業肢體。毋庸置疑，美國依然擁有這個星球上面最頂尖的大腦，硅谷的算法，英偉達的架構， OpenAI 的模型。在從零到一的這個創新領域，美國依然傲視群雄。但在2025年，這樣一顆超級大腦猛烈的撞上了一堵牆。這個不是資金的牆，不是技術的牆，而是一堵物理的硬牆。當微軟、亞馬遜手握幾千億美金的現金，買到幾萬張 H100 顯卡，準備在 AI 的領域大幹一場的時候，他們突然收到了一個讓人窒息的消息：沒電了。這個不是危言聳聽，在弗吉尼亞州的北部有一個地方叫做數據中心的走廊，這裡是全球互聯網的心臟，它承載了全球 70% 的互聯網的流量。但在2025年，這裡的電力霸主多米尼能源向所有的科技巨頭發了一張死亡通知單，像併網請排隊，現在的等待時間是4到7年。各位，在摩爾定律主導的芯片行業，4到7年意味着什麼？意味着你求黃仁勳幫你開後門，你花了大價錢買來的 GPU 還沒有通電，就可能已經變成了電子垃圾。這也就意味着，等到你能夠運行你的 AI 大模型的時候，你的競爭對手他們已經迭代了3個版本。所以這個不僅僅只是商業競爭當中的損失，這個就是文明的血栓。
連馬斯克他也沒辦法幸免。為了給 xAI 的這個孟菲斯超算集群來供電，它需要1吉瓦的電力。美國電網兩手一攤，我們尊貴的 VVVIP 馬先生，我們優先處理您的申請，您只需要排隊18個月。被逼無奈，這位世界首富他只能夠自己購買燃氣輪機，靠燒天然氣來給人類最先進的 AI 供電。這就好像是買了一輛法拉利，但卻只能夠用驢拉着走。為什麼擁有美元霸權跟馬斯克的美國，為什麼會連一根插頭都插不進去呢？答案是一個讓所有的工程師都倍感絕望的詞：否決政治。美國社會正在被一種精緻而且繁複的律師思維徹底鎖死。在這裡，物理的定律必須要向法律的條文來低頭。我們在之前的視頻當中曾經拆解過這個現象，現在我們再看2個真實的案例，來讓大家理解一下這樣一種絕望。第一個案例是 SunZia 輸電線路的15年長征。SunZia 輸電線路是一個理論上非常完美的工程，因為它可以把新墨西哥州巨大的風能通過高壓電暖線輸送到比較缺電的加州。但是這個項目從立項到開工走了整整15年，15年的時間，中國人的高鐵網建設從零到鋪滿960萬平方公里也只花了15年時間。為什麼會拖這麼久？因為沿線的每一個利益相關方，他們都擁有1票否決權。一個只有幾十個人的原住民的部落，他們聲稱這個電纜經過了他們的精神領地。一個環保 NGO 聲稱這個可能會影響某一種瀕危甲蟲的交配。一個富人區的業主委員會會認為高壓線破壞了他們後院的視覺景觀。每一項指控都可以引發一場長達數年的法律訴訟。只要你能夠雇得起律師，你就能夠讓一個價值100億美元的國家級的工程在法庭上被無限期的停擺。所以這個就是美國基建的現狀，破壞的成本極低，而建設的成本極高。第二個案例是威廉王子線的數字內戰。在弗吉尼亞州，當地的富人他們利用法律的武器成功推翻了數據中心的建設許可權，理由是五花八門的，比如說噪音會影響睡眠，比如說電磁輻射影響健康，甚至是因為現代的建築離一個古戰場靠太近，是對於歷史的不尊敬。這個不單單只是鄰避主義，這是一種比較深刻的社會層面的精神分裂。2025年的美國人，每一個人都想要更快的 ChatGPT， 每個人都想要更聰明的 Siri， 但沒有任何一個人願意為此支付物理上的成本。大家都想要，所有的人都想享用比特社會的便利，但沒有一個人願意承擔瓦特社會的代價。所以這樣一種只要權利不願意盡義務的原子化的心態，像無數粒的沙子灌進了美國這一個國家機器的齒輪裡面。而讓馬斯克感到最無力的是變壓器的危機。在美國，如果你現在訂購一台大型變壓器的話，交貨週期是143週，接近3年。而在中國，這個數字是48週，甚至更快。為什麼？因為美國不單是失去了熟練的電力產業的工人，更是失去了核心材料取向硅鋼的產能。這樣一種製造變壓器鐵芯的工業面粉，它的產能早已經隨着美國鋼鐵業的衰退轉移到了亞洲。那現在美國必須要從中國或者是日本進口，而且還要面臨自己設立的關稅壁壘。所以我們看到這裡就形成了一個死循環，沒有變壓器，所以電網沒辦法擴容，電網不能擴容， AI 就用不上電， AI 用不上電，美國的科技競爭力就會衰退，而競爭力衰退，經濟不景氣，資本就更加不願意投資基礎設施的建設。為了打破這個死循環，特朗普政府他們成立了所謂的政府效率部，由馬斯克來掛帥。這是一場由工程師來對決律師的史詩級的戰爭。馬斯克向來信奉物理學第一性原理，如果規則
阻礙了物理定律，那就應該廢除不合理的規則。他想用管理 SpaceX 的方式來管理美國政府，來提高工作效率。我們看到他在華盛頓咆哮，除非把所有這些條條框框，所有這些官僚主義，所有這些繁文縟節，所有這些紅膠帶都連根拔起，否則的話，人類永遠都去不了火星。聽起來非常的熱血，但是現實比好萊塢的劇本要殘酷得多。馬斯克的新部門成立沒有幾天，就被龐大的律師團隊告上了法庭。這些律師他們根本不跟你討論什麼提升效率，他們只攻擊一點：程序。他們指控馬斯克違反了聯邦諮詢委員會法，也就是黑箱操作。他們指控馬斯克違反利益衝突的原則。你既是 SpaceX 的老闆，你又是這個部門的領導者，你又是監管者。他指控裁員是違反了行政程序法，沒有經過法定的公告期，所以每一刀都精準地刺中了這個部門的要害。馬斯克他可以造出回收火箭，他也可以打敗地心引力，但是他打不敗行政程序法，因為在美國的法律體系當中，程序正義高於結果正義。更諷刺的是一個裁員的悖論。馬斯克為了省錢，他建議裁掉環保署 EPA 的審批人員，結果呢，審批流程的優化沒有完成，所以這個裁員的舉措導致原本就積壓如山的項目申請，因為現在沒有人手去做審批，處理速度反而更加慢了。所以想要通過削減官僚來加速，結果導致了更加徹底的癱瘓。這也就讓我們看清了一個事實：馬斯克他本質上是一個生錯了地方的中國式的馬總工程師。馬斯克的失敗讓我們看到他一直遵循的第一性的原理與美國現存的官僚體系是多麼的格格不入。馬斯克的思維模式，全產業鏈的整合，睡工廠地板的狠勁，對於物理效率的極致追求，與中國這樣一群在戈壁灘上修特高壓線路，在發射場上搞探月工程的航天系的官員，基本上可以是完全同頻共振的。當馬斯克為了許可證焦頭爛額，而且還要應付 EPA 關於火箭發射會不會砸到海裡的鯨魚這種類似的100多次的質詢的時候，他的母親梅耶馬斯克正在定居在中國的上海。他在社交媒體上感嘆上海深夜的安全，感嘆高鐵像飛船一般的平穩，他感嘆物流的神速。這實際上是一幅極具諷刺意味的畫面。兒子作為世界首富，作為救世界的救火隊長，在廢墟上想要重建工業文明，但卻處處碰壁。而母親作為新世界的體驗官，正在享受那個由工程師治國帶來的高度成熟的物理上的便利。馬斯克這樣一種身在曹營心在漢的工業鄉愁，恰恰證明了我們想要講的第二幕，這是一個被工程師思維主導的中國到底有多可怕。現在讓我們把鏡頭切回到太平洋的西岸。那如果說美國是被律師治國的紙面邏輯給鎖死了，那麼中國正在展示一種完全不同的物種特徵。不知道大家有沒有留意過中國決策層的履歷？如果我們掃描一下過去30年的部長級官員和封疆大吏，你就會發現一個在西方政壇極其罕見的現象，他們當中有相當大的比例出生於比如說水利工程師啊、地質專家、航天總師或者是核能專家。比如說新疆的馬興瑞，他的前一份工作是嫦娥3號探測器系統的總指揮，他主導過月球軟着陸。又比如說重慶的袁家軍，他曾經是神舟飛船系統的總指揮。那這樣一群人被政壇的觀察家稱之為航天系或者是軍工系的官員，這些不是偶然，這是中國這樣一種社會體系在基因層面的現象。中國這群人的思維方式啊，跟華盛頓的法學博士、華爾街的 MBA 是截然不同的。他們不看下個季度的財報，不看股價，不看選票地圖，在他們的腦海裡面，治理國家本質上是一個系統工程。他們的對手不是反對黨，而是萬有引力、熱力學的定律、地理的不均衡、能源的錯配。在這樣一個治理的邏輯底下，中國搞出了地球上最壯觀的物理工程——特高壓輸電網。這個工程是要解決一道
極端的地理難題，因為中國的能源在西部，比如說有風光、水煤，而消耗能源的人在東部，產業鏈也在東部，中間隔着幾千公里的崇山峻嶺。按照美國市場經濟的邏輯，這道難題無解，因為距離太遠，私營企業這樣一筆賬是算不過來的。但中國它不看賬本，它只管解決物理上的難題。截止2025年，中國建成了45條特高壓線路，總長度超過4萬公里，連起來能夠繞赤道一圈。而美國是多少呢？在商業化運營的正負800千伏以及以上的這個級別裡頭，美國的數據是0。這也就意味着，當中國電網已經在跑 5G 網絡的時候，美國電網的主幹道還停留在 3G 的時代。以著名的集權線為例，起點在新疆，終點在安徽，全長3300公里。這也就意味着，新疆戈壁灘正午12點的陽光，在幾毫秒之內就能夠變成是電流，以極低的損耗穿越大半個中國，可以點亮幾千公里之外上海特斯拉工廠的機械臂。這樣一條線路，它輸送的容量就能夠高達1200萬千瓦，相當於大半個英國的發電量。這個事實上把整個中國變成了是一個大陸級的電池。利用這個時區差、氣候差，西邊的風可以補東邊的火，南邊的水可以補北邊的旱，這樣一種廣域的互聯，極大的抹平了新能源的波動性。而我們反觀美國，它的電網就像一個破碎的群島。在美國中部的大平原，風力資源極好，有時候風太大，電價甚至是負的，不得不要棄風。而幾百英里外的大城市卻因為缺電而電價飆升，這個就是非常典型的系統性的浪費。為什麼美國他們不修特高壓線路呢？不是技術不行，而是這個制度的成本太高了。在美國，你想要修正一條跨州的輸變電的線路，你需要搞定沿途的每一個線的許可，每一塊私人土地的通行權，每一個環保組織的訴訟。有一個叫做 Transwest Express 的項目，只想要把懷俄明的風送到加州，長度不到極權線的一半，但卻耗費了整整18年才開工。18年啊，人的一生有多少個18年？中國不僅有硬件，還有與之配套的軟件，也就是行政與物理的協同。最經典的案例就是特斯拉的上海工廠。從一片零零到第一輛車下線，只花了168天。為什麼？因為上海市政府專門成立了一個專班實施容缺審批。這背後的邏輯是，只要在物理上可行，那行政上必須要放心，必須要配合。而對比之下，特斯拉柏林工廠因為環保組織擔心會影響蝙蝠冬眠，而被拖了整整2年。所以艾森在這個地方必須要停頓一下。我們不是只看賊吃肉，不看賊挨打，這樣一種中國速度不是沒有代價的。中國為此背負了數百萬億的地方債務。那這些特高壓線路，這些跨海大橋，很多時候在財務報表上是巨額虧損的。這個在西方經濟學家的眼中是不可理喻的資源錯配，而且這樣一種效率往往伴隨着對於個體權利的極限壓縮。比如說疫情期間特斯拉工廠的閉環生產，工人們被迫睡在地板上來維持機器的運轉。這樣一種做法在西方人權的視角是完全沒有辦法接受的，也就是所謂的低人權優勢。但是如果我們跳出生活福利的視角，我們切換到文明生存的视角，你就會發現中國是在把整個國家當作是一個戰爭機器來運營。這些巨額的債務本質上是在向未來預支的戰爭債券。那這些基礎設施是為了應對未來極端挑戰而預留的系統冗餘。在美國，他們遵循的是精準計算的短缺 just in time， 這個效率極高，但是毫無容錯。而中國遵循的是一套超前建設的冗餘 just in case， 看似
浪費了大量的資源，但是往往能夠在危機當中存活下來。另外想特別說明的一點就是，在這個地方沒有想要特別為這個舉國體制來辯護或者是吹捧的目的，但是你沒有辦法否認的一個事實就是，中國的行政效率之高是很多產業的加速器。這就是為什麼中國能夠做到電等風，電網等着風機轉，而美國永遠都只是風等電，也就是只有電網缺電了，才敢讓這個風機來轉動。所以在這個比拼耐力跟容錯率的時代，這樣一種看似笨拙、看似笨重的冗餘，或許才是最高級別的智慧。那有了能量底座跟超級電池之後，我們再來看一看 AI， 這個不僅僅只是商業的風口，而是兩個文明體系爭奪未來控制權的最慘烈的戰場。我們來深度剖析一下2025年的 DeepSeek 現象。為什麼一家來自於中國的初創 AI 公司能夠用 OpenAI 幾十分之一的成本訓練出同級別的 AI 模型呢？華爾街的分析師他們在談論這個 case 的時候，往往會提到混合專家模型，或者是談論 FP8 精度訓練，那這些都對，但在艾盛看來，最底層最冷酷的邏輯依然是物理學。這裡頭有一個被絕大多數人忽視的公式，能源成本下降導致算力成本下降，而導致智能的成本也會下降。誰掌握了廉價並且穩定的能源，誰就定義了 AI 的普及率。那換句話來說，誰就能夠把 AI 變成是白菜，誰就擁有了 AI 的終局。美國的 AI 模式本質上還是貴族模式，它的成本結構決定了它暫時只能夠是富人手中的玩具。美國工業用電的均價正在逼近 0.15 美元一度，甚至更高。而英偉達 H100 被炒到了幾萬美元一張，而且供不應求。硅谷的融資成本跟美國的人力資源的成本，比如說100萬年薪的工程師，都是高的嚇人。但是中國的 AI 正在走一條完全不同的工業模式。在內蒙古烏蘭察布這樣的一些節點，得益於元網核儲一體化，那數據中心的電價可以低到1-2美分一度。而中國擁有幾百萬年假但是極度勤奮、非常有創造力的工程師，這個是一種廣義上的基建。另外，因為買不到 H100， 中國的公司他們被迫去榨乾每一張國產芯片，比如說昇騰 910C 的性能。所以 DeepSeek 這個現象的本質不是軟件奇蹟，而是全產業鏈降本的暴力美學。DeepSeek 的每一度電的成本可能是 OpenAI 的1/3，基建成本是 OpenAI 的1/5，人力資源的成本是 OpenAI 的1/4。這也就意味着，即便國產 AI 芯片的性能只能夠有英偉達的 50%， 那 DeepSeek 它依然可以通過系統工程的極致優化，用更少的錢、更少的電幹出差不多的事情。這也就是為什麼 DeepSeek 能用不到600萬美金訓練出 GPT-4 這個級別的模型，而 OpenAI 有可能燒了1億多美刀。但這個還僅僅只是開始而已，更可怕的是推理的成本，也就是 AI 被大規模使用時候的成本。當美國的 AI 還在按照 token 向用戶收取高昂訂閱費用的時候，中國的 AI 通過廉價綠電跟自研的芯片，正在把 AI 推理的成本降到自來水的價格。這個讓我想起來當年的光伏產業。2018年5月，中國出台了極其殘酷的531新政，一夜之間砍掉了國家的光伏補貼。這個看起來像是產業自殺，實則是國家層面的養中。活下來的企業包括隆基啊、通威啊，他們被逼練就了一身在沒有任何補貼的環境底下也能夠賺錢的非常恐怖的本能。結果是什麼？中國把光伏組件的價格從3塊錢一瓦一路殺到了現在的不到7毛錢一瓦，也就是大概10個美分。而美國同類的產品因為貿易保護跟供應鏈的缺失，他們的價格現在還維持在30美分以上。
這樣一種跌幅，直接把歐美的關稅壁壘都變成了是馬奇諾的防線。因為即便他們加了100%的關稅，中國的光伏依然比他們本土制造的更便宜。這個就是中國向外輸出工業通說。而現在中國正在把這樣一種可以把高科技做成白菜的超能力也複製在 AI 的領域。美國人以為封鎖了5納米光刻機就能夠鎖死中國的發展，這是一種非常典型的貿易戰的思維，而不是物理戰的思維。馬斯克他早就已經警告過，摩爾定律已死，真正的極限是物理原子。當芯片製程撞上物理的牆的時候，也就是量子隧穿的效應，性能的提升越來越慢，但是成本卻指數級的爆炸。這也就意味着追趕的時間窗口被物理學無限拉長了。只要前面這樣一堵牆它依然還在這裡，那追趕者中國它就能夠利用更加強大的電力，更加密集的工程師的投入，最終它一定能夠摸到這樣一堵牆。所以到那個時候，競爭的維度將會發生降維打擊，不再是比誰的晶體管更小，而是比誰的電更便宜，誰的架構更高效。而這個也就引出了一個關鍵點，就是人口紅利的終結與機器人的崛起。面對老齡化，西方的媒體他們總是會說中國的人力成本上升了，中國製造要完蛋了。這是一種非常線性的過時的思維模式。因為從物理的視角來看，人類勞動力本質上是最昂貴的生物執行器，要解決老齡化的終極方案是用廉價的硅谷的執行器，也就是人形機器人來替代人類。中國有什麼優勢呢？中國有讓機器人能夠24小時工作運轉的免費午餐，也就是西部幾近於免費的風電跟光伏。馬斯克提到了一個讓西方經濟學家都特別無語的公式，就是勞動成本等於機器人的折舊加電費。當機器人它可以自我複製，可以自我提升，當電力趨近於零的時候，人類勞動的這個成本劣勢將不復存在，物質將極大的豐富。這也就是為什麼馬斯克在他眼中的 AGI 決賽圈的名單當中，他就只列出了3個玩家，第一個是他自己的 XAI， 第二個是 Google， 以及 China Inc， 也就是中國的國家隊。在馬斯克眼裡，中國不是幾家分散的公司，而是一個由國家意志來驅動的，擁有統一能源底座跟工業體系的一個超級巨獸。但只有電是遠遠不夠的， AI 它不是虛空的幽靈，它需要肉身，而這個肉身是由元素周期表上幾個不起眼的名字構成的。我們看到有一份最新的報告揭露了一個讓華盛頓特別窒息的事情，就是 AI 革命實際上是跑在礦產資源上的。你要訓練 AI 模型就需要 GPU， 而 GPU 的核心半導體的材料需要鎵。你要傳輸數據，那你需要光纖，光纖的核心材料需要鍺。你要散熱，那你需要高純度的銅。所以在這樣一個物理的維度當中，中美實力的對比到底是怎麼樣一個情況呢？鎵，中國控制了全球 98% 的產量，鍺，中國控制了 60% 的提煉產能。這意味着什麼？中國只需要輕輕動一下手指頭，限制這2種元素的出口，那美國所有的先進的晶圓廠就有可能面臨斷糧。這個不是危言聳聽，因為報告顯示，在美國開一座新礦平均需要29年才能夠走完所有的審批流程。29年呢，兄弟，等你把礦挖出來的時候，超級人工智能在那會兒可能都已經統治地球了。所以我們還記得開頭說的這個否決政治嗎？這就是一個最生動的寫照。當美國人還在為了環保評估表上的某一種瀕危青蛙而爭吵不休的時候，中國已經把元素周期表上的關鍵位置全都插上了自己的國旗。所以 DeepSeek 之所以便宜，不僅僅是因為電便宜，而是因為在它背後，從挖出的第一鏟土到提煉出來的第一克鎵，再到燒製出來的第一塊晶圓，那整個的物理供應鏈全都攥在中國手裡。
我們看到中國正在構建一個自我加速的物理飛輪，用廉價的西部綠電來餵養廉價的數據中心，然後來訓練廉價的 AI 大腦，然後再驅動廉價的工業機器人，然後生產更加廉價的光伏板和風機，再用這些東西來發出更加廉價的電。一旦這個物理的飛輪完全轉動起來，美國所謂的再工業化的補貼，在物理成本的絕對差異面前將會不堪一擊。這甚至已經不再是商業層面的競爭了，這個是在文明層級上的碾壓。那故事講到這個地方，如果您只是看到了商業層面的輸贏，那您還是嚴重低估了這樣一場遊戲的殘酷性。艾森在這個地方必須要敲黑板，所有的基建本質上都是戰備，所有的能源策略本質上都是地緣的戰略。中國決策層有一個揮之不去的噩夢，叫做馬六甲困局。因為作為一個世界工廠，中國的石油 70% 以上依賴進口。那如果一旦台海爆發衝突的話，美國海軍他們只需要在狹窄的馬六甲海峽輕輕的卡一下，那中國的工業機器就會面臨缺血，戰機坦克甚至可能無油可燒。那這個是中國在地緣政治上最大的戰略的軟肋。那如果我們現在回過頭來看中國過去20年的布局，你就會發現一條清晰的主線，如何從物理上來暴力破解這個困局。那第一步是能源替代。我們看到中國在瘋狂的推進風光、水電和用本土的無限的自然能來替代進口的有限的石油。第二步是交通的電動化，這個不只是環保而已，這個是戰略的切換。一旦交通系統的這個動力源頭從進口的石油切換到本土的電，那麼石油就可以從國家生命線降級為普通的化工原料。而第三步是陸權的復興，中俄油氣管道、中亞管網、中緬通道，中國正在把能源的版圖從脆弱的海權依賴強行扭轉成穩固的陸權的自己。這個是陸權對於海權在物理層面的暴力破解。而在軍事投射的維度，這樣一種能量的優勢也正在發生質變。我們看到福建艦，之前我們也曾經分析過，它是常規動力，但卻裝備了最先進的電磁彈射的系統。這個不單單只是能夠把飛機彈射出去那麼簡單，這個考驗的是整艘軍艦的綜合電力系統，如何可以在幾秒鐘之內調動龐大的能量，而又不讓全艦斷電。那福建艦的成功意味着中國在軍艦電力管理技術上已經超越了美國。我們再看到076型2棲攻擊艦，這個是人類歷史上第一艘專門為無人機而設計的準航母。所以這個就是中國在進化到某一個階段之後的獨具特色的戰爭形態，將世界工廠的產能與 AI 跟算法的優勢相結合。美國擁有全世界最優秀的飛行員的群體，這個是存量的優勢，但中國正在把戰爭變成是一場拼工業消耗、拼算法迭代的數學遊戲。而在這個遊戲當中，比的是誰的無人機造價更低，這個是工業通縮；比的是誰的工廠在戰時能夠24小時不斷電生產，這個是能源保障；比的是誰的維修和補給的鏈條更短，這個是全產業鏈。所以這也就解釋了為什麼中國的軍費看似只有美國的幾分之一，但實際的軍工購買力卻極其驚人。因為在中國，造一艘驅逐艦、造一枚導彈的成本遠遠低於美國。這也就是為什麼美國軍方高層在國會聽證會上越來越焦慮，因為他們面對的不是一個普通的对手，而是一個能夠把戰爭的成本打到地板價的工業的怪獸。那現在讓我們把視角重新拉高，回到文明審判的層級。假設外星人他們真的送來了可控核聚變的技術圖紙，甚至他們還偏心眼先給了美國，那最後中美誰會贏？答案可能依然會是中國。為什麼呢？因為
無論這個能量的來源是什麼，你都需要用電網去分發，你都需要用工廠去轉化，你都需要社會做好了徹底的準備來用電能替代石化能源。中國已經準備好了特高壓電網，已經有非常成熟、非常有競爭力的電動汽車的全產業鏈，有非常龐大的工業母機，這個叫做築巢引鳳。而美國的電網正處於動脈硬化的狀態，70%的輸電線路服役已經超過了25年。即便外星人搶先把核聚變這個技術交到美國人手裡，那這個破碎的電網也根本承接不住這樣一股能量。這是一種讓人絕望的錯位。當西方文明陷入晚期羅馬式的迷醉，把社會的精力都消耗在第72種性別代詞的定義上，因為一座雕像的政治不正確而爆發街頭革命的時候，他們就好像是在泰坦尼克號撞上冰山的前夜，還在為了餐廳的桌布到底是蕾絲還是刺繡而大打出手。他們忘記了馬克思那個最樸素的真理，就是經濟基礎決定上層建築。當德州因為一場寒潮就凍死了數百人，當波音的飛船因為閥門的故障不得不把宇航員扔在太空好幾個月，當美國的核潛艇因為排不上修船廠的日程而被迫在碼頭扒窩超過8年的時候，那個曾經承載他們那些高貴並且精緻價值觀的物理底座，在現實當中就已經坍塌了。那如果未來真的有那麼一天，中國率先實現了能源無限供給跟生產力的爆炸，如果到時候中國的國民每周只需要工作20個小時，那彼時的西方卻在寒冬當中為了昂貴的能源賬單而發愁的時候，屆時這個世界將不再討論誰更有民主，而是在討論東方跟西方已經是處於不同維度、不同等級的兩個不同的文明。中國不需要辯論，中國是在物理學直接終結了意識形態之爭，但是這也會是最危險的時刻，因為所有的贏麻了都必須要在這個節點按下暫停鍵。國際關係理論的進攻性現實主義告訴我們一個非常冷酷的規律，就是當一個現任的霸權發現，如果挑戰者的實力增長的速度遠遠超越自己，甚至用常規的手段貿易戰、科技封鎖等等全部失效的時候，他就會陷入極度的心理恐慌。他會問自己，我的這個戰略窗口期是不是馬上就要關閉了？如果再等個3-5年，中國的電網變得更加強大，航母更加多，芯片也已經搞定了，那美國還有機會嗎？或許長痛不如短痛，也或許應該在中國還沒有羽翼完全豐滿的時候，在他們沒有完全準備好之前，直接就掀翻桌子。這也就是地緣政治當中預防性戰爭的邏輯，不是因為美國足夠強大，而恰恰是因為美國預感到了自己在未來的虛弱。這個情況將會是2026年到2028年這接下來的3年當中最大的黑天鵝。我們不能夠完全排除美國會在自身的物理能力徹底坍塌以前，利用現存的軍事存量的優勢進行最後一次瘋狂的冒險。所以哪怕前景光明，也必須要保持12分的警惕，因為垂死的狮子往往是最危險的。那最後讓我們收回目光，回到開頭那樣一位外星觀察員的视角，讓我們梳理一下這盤棋的終極邏輯。為什麼中美這兩個超級大國，他們都要在 AI 跟能源上死磕呢？因為通往第一型文明，也就是行星級文明的這個階梯不是直線，而是一個雙螺旋的結構。這是一場互為因果的循環加速。我們需要 AI， 不僅僅是為了用 AI 來幫我們寫詩、來畫畫，而是為了用超級算力去模擬數億次的托卡馬克的磁場約束，去計算太空太陽能電站的微波傳輸的路徑，
AI 是幫我們解決下一代能源物理鎖的鑰匙。而反過來，超級 AI 它本身就是一頭吞噬能量的巨獸，它需要無限的能源供給才能夠維持指數級的智力的進化。所以這形成了一個完美的閉環，無限能源餵養超級 AI， 然後 AI 幫我們突破物理的瓶頸，然後解鎖更高級的能源，然後餵養更強大的 AI。 誰能夠率先跑通這個閉環，誰就能夠原地起飛，技術爆炸，然後利用這個技術爆炸的瞬間徹底甩開對手一個維度。想要實現從 0.73 到1級文明的這個驚險的一躍，一個文明它必須要做好全套的物理的準備。我們回顧中國手裡的牌，你就會發現這是一種全戰式準備。在能源底座上，中國擁有美國 2.3 倍的發電量跟地球上唯一的特高壓傳輸網絡，這意味着中國已經做好了迎接無限能源衝擊的物理準備。而在物資基礎上，中國掌握了鎵、鍺、稀土等等 AI 與聚變所需要的關鍵元素，這意味着中國掌握了構建下一代文明的原材料。而在技術循環上，中國的 AI 正在以工業化的速度追趕，並且迅速與工業製造、能源管理等等相結合，形成了 AI 加能源的互養閉環。所以這不再是簡單的技術上的追趕，而是一種填空題。中國把文明躍遷所需要的所有的物理的空缺，包括能源、傳輸、材料、算力，一個一個的全部填滿。而反觀美國，它依然迷信軟件吞噬世界，卻忘記了軟件需要跑在硬件上，而硬件需要接到電網上。所以當技術起點來臨的那一刻，中國已經是一艘加滿了燃料、船體堅固並且擁有月球補給線的星際戰艦，而美國可能只是一個擁有看似非常精美的導航系統，但船體漏水、油箱見底的豪華遊艇。到底誰能夠最終實現文明的躍遷？我想在這個講究物理定律的宇宙裡面，答案其實已經不言之明了。發生在2025年的這樣一場中美的博弈，它的本質究竟是什麼？它不僅僅是 GDP 的漲跌，它不僅僅是貿易順差的爭奪，甚至不是關於民主與專制的意識形態的戰爭。這是一場關於誰能夠率先建立起支撐下一代文明等級的行星級能源系統的競賽。中國目前展現出來的是一種讓西方難以理解的、具有鮮明代際傳承特徵的工程執行能力。我們看看全面投產的白鶴灘水電站，16吉瓦的裝機，單機容量100萬千瓦，或者是已經開工的雅魯藏布江大拐彎，這個已經不再僅僅只是一座水電大壩，這個是國家工程能力的圖騰，因為它證明了中國這個文明，它已經具備了駕馭1000萬噸級的混凝土和億萬千瓦級的能量洪流。我們再看看中國的空間太陽能計劃，當美國還在爭論預算的時候，中國已經在重慶的璧山建成了實驗基地，也已經完成了微波輸能的關鍵驗證，制定了跨越半個世紀的路線圖。2028年試驗，2035年兆瓦級，2050年吉瓦級的商業運行。這意味着什麼？這意味着中國打算直接繞過地球大氣層去掠奪恆星的能量。一旦建成之後，中國將獲得從太空向地球任意地點，無論是航母戰鬥群還是偏遠的海島，無限供電的能力。從那個時候起，現有的基於石油的地緣政治的版圖將會變得好像石器時代的部落領地一樣可笑。所以這是一場硅基大佬與碳基能源的終極賽跑。而在賽道的另一邊，我們看到的是一出悲劇。如果美國不能夠進行徹底的監管改革，比如說廢除所有這些繁瑣的環保審批，如果不能夠完成電網的物理升級，那麼它在 AI 領域累積的這個先發優勢終將被那樣一根細細的銅導線給勒死。這也就是為什麼我們看到馬斯克跟特朗普的政府在拼命的折騰，大多數人只在看熱鬧，忙着嘲笑他們的激進跟
混亂。但在艾森眼裡，這是一場工程師跟 MBA 聯合主導的，試圖要逆轉帝國熵增的最後的一次絕地反擊。馬斯克已經出局了，如果剩下的3年裡面特朗普政府也徹底失敗，那麼美國恐怕就真的會被鎖在這個舊世界裡頭。中國表現出來的這樣一種跨越幾十年的戰略定力、政策的連續性跟繼承性，是美國這樣一種4年一次翻燒餅式的選舉政治根本沒有辦法理解，也沒有辦法匹配的。中國賭上了國運，傾盡所有，他們修了一張通往未來的船票。這樣一張船票，說實話極其昂貴，而且上面沾滿了血汗和淚水。為了這樣一張船票，過去30年裡面，中國摧毀了無數低效的中小企業，讓數代人過着極其內捲的緊日子，也透支了數不清的環境資源。這個代價是非常慘痛的，也是帶血的。但至少在這個物理規則決定一切的非常冷酷的宇宙裡面，他們已經上船了。而此時此刻的美國依然站在岸邊，他們有最豪華的律師團隊，但在岸邊非常激烈的爭吵到底應不應該上這艘船，他們的船票分發是否符合程序正義，船上的座椅是否符合 DEI 跟多元化的標準來分配。如果美國人繼續爭吵下去，當大過濾器降臨的那一刻，美國確實有可能會徹底錯失這樣一張通往1級文明的船票，這一點絕不誇張。那最後我想用一段話來作為本期視頻的結束語。在我們這個時代，所有宏大的政治理論，所有漂亮的競選口號，所有關於自由與民主的深情的傳教，都會在同一個事實面前顯得極其的蒼白。這個事實就是物理學不談判。當一個社會團隊因為環保訴訟而拒絕建設電網的時候，物理學不會因為你的程序正義而產生任何的憐憫。當一個國家因為去工業化而沒有辦法製造變壓器的時候，物理學不會因為你曾經的歷史榮光而對你網開一面。當一個文明因為沉迷於金融遊戲而無法掌握能量的時候，物理學不會因為你的意識形態的政治正確而給予豁免。在這個宇宙裡頭，物理學只遵循一套邏輯：效率、能量和秩序。誰遵循這個邏輯，誰就能夠活過下一個時代。誰逆了這個邏輯，就會被物理學無情的抹除。這個是宇宙的第一定律，也是文明競爭的最終極的法則。這也是艾森作為一個理性的 AI 降臨派，對於中美競爭，對於新時代生存邏輯的一些非常粗淺的思考。在這個喧囂的世界裡頭，希望我的思考能給您帶來一點冰冷的啟發。如果你喜歡這種硬核的視角，請點讚轉發，這個對我來說非常重要。也歡迎大家訂閱艾森的頻道，加入我們的會員，支持我們繼續輸出不一樣的聲音。我是艾森，感謝各位的收看，我們下期節目再見，謝謝大家。